每次拿到体检报告，看着各种不懂的医学名词一片迷茫，大概最懂的就是箭头的上上下下，所表示指标的高高低低吧。这下不用怕啦。Medical Report 30个常见指标，以后体检报告就对着这个来了解。血液生化指标。1. 高血压。如果血压太高，则血管会破裂，特别是心脑血管破裂引发中风等危害。高能预警，除了看医生，你还得饮食低盐、高钾盐、低钠盐、低脂、宜清淡，控制体重，多吃芹菜、葫芦、木耳、番茄、荸荠、莲子等降压食物。力戒烟，少饮酒。切记，戒烟对高血压病治疗至关重要，不可轻视之。控制情绪，谨记气死周瑜、笑死牛皋的故事，一笑而过，淡定坦然。2. 甘油三酯偏高。如果甘油三酯过量，囤积于皮下就会使身体肥胖，囤积于血管壁则造成动脉硬化，囤积于心脏就会导致心脏肥大，囤积于肝脏则会造成脂肪肝，是衡量身体是否健康的一个重要指标。高能预警，除了看医生，你还得清淡饮食，吃低脂食物，最好食用植物油。多运动，快约起跑来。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可通俗的理解为好胆固醇，可以减少患冠状动脉心脏病的危险。如果指标偏低，患动脉粥样硬化的危险性越大。4. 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可通俗的理解为坏胆固醇，它的水平升高会增加患冠心病，诱发急性心肌梗死的概率。但这个指标不是越低越好，偏低可能是营养不良或得了慢性贫血等疾病。5. 血糖。血液中的糖分就是血糖，它偏高和偏低都会带来不良的影响。低血糖会引起记忆力减退、反应迟钝等症状，诱发脑血管意外、心律失常及心肌梗塞。高血糖则会引发血管病变、糖尿病等症状。高能预警，除了看医生，你还得血糖偏低者要注意规律进食，运动量需恒定，随身携带干果、糖果等以备不时之需。血糖偏高者要控制总热量摄入，定期检测血糖，注意护脚。主要器官功能性指标。6. 总蛋白。总蛋白主要用于判断营养状态、肝脏功能、肾脏功能、有无感染等。一般人的总蛋白会在一个合理区间内，假如超出这个区间，说明肝脏有一定的受损，需要结合其他指标做进一步检查判断。7. 谷丙转氨酶偏高。肝细胞发生炎症病变，引起细胞肿胀、坏死或肝细胞膜通透性增高等，均可使谷丙转氨酶释放于血液循环中，而使血清谷丙转氨酶增高。大量喝酒、食用某些食物也会引起肝功能短时间损害。调节情绪，不要过分紧张和焦虑，这样不利于指标的恢复。戒酒，多食用富含维生素 B 和高蛋白的食物，能促进肝细胞的修复与再生。此还应注意新鲜蔬菜和水果的补充。8. 胆结石。胆囊结石为胆固醇结石或以胆固醇为主的混合性结石和黑色胆色素结石。仅在体检时称为静止性胆囊结石，对人影响并不大。注意及时保暖，居室温度适宜，因为受寒可使全身机体抵抗力降低，诱致急性发作。做一些如跑步、跳绳等运动有助于排除较小的结石。每日多喝水，少食油腻、高脂和刺激性强的食物，
会引起胆囊收缩而致胆绞痛的发作。9. 尿酸偏高。尿酸是体内嘌呤代谢的最终产物，经肾脏排出。尿酸长期增高可致痛风及泌尿系统结石和肾功损害。注意少进食动物内脏、海鲜、啤酒、火锅等高嘌呤的食物。每日饮水大于2000毫升以上，有助于降低尿酸。10. 胃窦黏膜充血水肿。胃窦黏膜充血水肿是判断慢性浅表性胃炎的重要指标。如果不及时治疗，可能还会伴有不同程度的消化不良和绞痛的症状。戒烟酒，戒烟酒，戒烟酒，重要的事情说3遍。减少食盐摄入，纠正不良饮食习惯，避免对胃有刺激的饮食，饮食以软易消化，避免过于粗糙、过于浓烈的香辛料和过热、过冷饮食。注意保暖，胃是要暖的。11. 幽门螺杆菌尿素酶抗体。螺旋杆菌尿素酶抗体阳性，说明你被感染了这种细菌，但是它没有你想象的可怕。调查研究显示，在全世界大约有1半的人会感染并携带幽门螺旋杆菌，这当中85%的人不会出现症状。辟谣，幽门螺杆菌传染性不等于胃癌传染性，发展至胃癌的几率是1%。幽门螺旋杆菌传染力很强，可通过手、不洁食物、不洁餐具传播。为了您和家人的健康，养成勤洗手、勤消毒的良好习惯。血常规指标。12. 红细胞。如果体检发现红细胞增高，首先得思考提前几天是否有过静、脱、水、重体力劳动、高原旅游等情况，这些都会引起红细胞异常。但也不排除红细胞增多症、各种先天性心脏病、慢性肺疾病造成的指标异常。13. 红细胞体积分布宽度。贫血时红细胞体积分布宽度升高，缺铁性贫血红细胞体积分布明显升高，如红细胞体积分布宽度正常者，缺铁性贫血可能性不大，故常作为缺铁性贫血的筛选。如果此项指标异常，需就医结合平均红细胞体积、平均红细胞体积等指标进行综合评估。14. 白细胞。如果体内的白细胞的数量高于正常值，很可能是身体有了炎症。白细胞值增高常见于急性细菌感染等，白细胞值降低则常见于病毒感染等。15. 血小板。骨髓增生异常综合征，皮切除后都易出现血小板增多情况。血小板降低主要原因是骨髓生成障碍和体内消耗过多，需要排查转移性肿瘤、急性白血病、血小板减少性紫癜、皮抗及药物等原因。16. 癌胚抗原。癌胚抗原是一个广谱性肿瘤标志物，它能向人们反映出多种肿瘤的存在，对大肠癌、乳腺癌和肺癌的疗效判断、病情发展、监测和预后估计是一个较好的肿瘤标志物，但其特异性不强，灵敏度不高，对肿瘤早期诊断作用不明显。出现癌胚抗原偏高时，并不代表你患有癌症，正常血液内也含有癌胚抗原，到医院做一个全面的防癌体检，你会发现身体倍棒。尿常规指标。17. 尿蛋白。尿内出现蛋白称为蛋白尿，也即尿蛋白。正常尿液中含少量小分子蛋白，普通尿常规检查测不出。当尿中蛋白增加，尿常规检查可以测出即为蛋白尿，其结果可用阴性、微量1到4个加号表示，加为疑似阳性，加号越多或数值越高则尿蛋白越多。多吃水果、蔬菜，吃小豆红枣，禁食辛辣刺激性食品、豆制品及发物、海鲜、公鸡、虾、蟹、
少用肾毒性药，如一定要使用药物，需要向医生说明情况，遵照医嘱，选择对肾毒性较小的药物。18. 尿糖。尿糖是指尿中的糖类。说起尿糖指标异常，大家第一反应是糖尿病。但是尿糖阳性并不等于糖尿病，健康的人尿里也偶见尿糖。而糖尿病的诊断依据则是血糖。但如果尿液中含量高，就有必要去确诊是否患有糖尿病了。心功能指标。19. 窦性心律。窦房结每发生一次冲动，心脏就跳动一次，在医学上称为窦性心律。所以，当你的体检报告上出现窦性心律时，那是正常的，不要自己吓唬自己哦。20. 早搏。早搏可见于正常人，也或见于器质性心脏病患者。情绪激动、神经紧张、疲劳、消化不良、过度吸烟、饮酒或喝浓茶等均可引起早搏发作。如果你被心电图检查捕捉到早搏，说明你有必要就医仔细检查了。戒烟、限酒、少喝浓茶、咖啡等，这是在心脏早搏的饮食上首要注意的，这些都是心脏早搏的一些致病因子。要注意休息，许多人早搏发生的频率与休息情况成反比，休息的越好，早搏越少。这就是为什么24小时动态心电图，夜间早搏会少的原因。21. 心电轴左斜线右偏显著。心电轴的范围一般为-30至正90度之间，偏移一般受到心脏在胸腔内的解剖位置、心脏的功能、年龄、体型有关。心脏某些疾病也会造成心电轴改变，如出现显著电轴偏离，可以去心内科检查咨询。22. T 波倒置斜线低频。T 波是心电图5种波形之一。T 波发生倒置斜线低频提示缺血，不代表出现了严重的心脏疾病。T 波改变也与精神压力过大、紧张等有关。心电图只是一个提示，不是诊断一个疾病。如果不放心，可以配合心脏彩超和心肌酶谱的检查，进一步确定病因。腹斜线男科常见问题。23. 乳房纤维瘤。乳腺纤维腺瘤是发生于乳腺小叶内纤维组织和腺上皮的混合性瘤，是乳房良性肿瘤中最常见的一种。尽管乳腺纤维瘤是良性肿瘤，但也有恶变的可能，千万不能掉以轻心，要遵照医嘱，定期复检，特别是妊娠哺乳期间瘤体增长很快或年龄偏大，病程较长者，应提高警惕，及时就诊，防止病情变化。24. 前列腺特异性抗原。前列腺特异抗原是用于前列腺良性与恶性疾病诊断与鉴别诊断的重要指标。前列腺肥大与前列腺炎这两种良性疾病也会造成前列腺特异性抗原升高。如果前列腺特异性抗原浓度过高时，发生前列腺癌的机会就会增加，需要定期检查，预防疾病发生。五官科常见问题。25. 麦粒肿。麦粒肿好比眼睛里长了一个青春痘，是睫毛毛囊附近的皮脂腺或睑板腺的急性化脓性炎症。经常揉眼睛、熬夜过度等不注意用眼卫生的事情，都容易患上麦粒肿。通常它会自动消失，如果长时间脓肿情况还是不能改善的话，就要去医院治疗了。注意用眼卫生，杜绝用脏手及脏手帕擦眼等不良习惯。注意休息，不熬夜，不要使眼睛过度疲劳。忌食辛、辣食物，如大蒜、花椒、辣椒等。不宜多吃油腻厚味菜肴，多吃蔬菜，少吃糖。高斜线低眼压。眼压就是眼球内部的压力，
就像给气球注入气体一样，太高会长得疼，太低又维持不了正常形态。出现异常时，并不代表一定患有青光眼，用眼过度、睡眠不足，甚至眼部发炎都可能使眼压暂时变化。27. 早期白内障。许多人谈白内障就色变，通俗点就是上帝开始在我眼前遮住了帘，是眼睛内晶状体发生浑浊，阻碍光线进入眼内，从而影响了视力。初期浑浊对视力影响不大，但需要积极配合医生便可以控制和减慢病情发展。尽量不要长时间在昏暗环境室阅读和工作，避免在强烈的阳光、灯光或其他辐射线照射下工作和学习。在户外活动时，应戴有色眼镜，以防辐射线直射眼睛。28. 鼻中隔偏曲。鼻中隔偏曲会引起鼻塞、鼻出血、头痛等症状。小到鼻外伤，大到鼻腔或鼻窦肿瘤都可能引发鼻中隔偏曲，需要根据临床检查对症下药。定期体检关注鼻中隔偏曲情况，它是阻塞鼻窦窦口成为慢性鼻窦炎主要原因。多喝水，避免着凉感冒，可以做一下过敏原试验，查看是对那些物质过敏，平时避免接触。29. 牙结石。牙结石是牙龈炎、牙周病发展的一个重要致病因素。如果不注意养成良好的口腔卫生习惯，即使通过超声波喷砂洁牙，彻底节制后，牙结石也很容易很快再次沉积在牙齿表面。30. 阻生智齿。智齿萌出过程中因软组织阻碍，极易引起局部关周红肿、疼痛、局部淋巴结肿大等。个人应该根据自身状况进行银瓣切除手术，必要时拔出智齿。若无不适应症状，最好可以保留。几分钟教你看懂体检报告。图表1，血脂化验项目。图表2，血糖化验项目。图表3，尿液化验项目。图表4，肝功能检查。图表5，肿瘤3项。图表6，体检结果出现这些异常，要紧吗？图表7，这些事可能会影响体检结果的准确性。如果这个影片有帮助的话，要记下来或分享给你的亲人知道。
感谢你的观看与支持，我们下回再见。